今次我同囡囡去釣魚，但香港水域污染嚴重，魚量少，新手常打龜，加上釣點缺乏設施又較危險，令不少人卻步。水中天休閒釣魚會提供安全舒適環境，設施齊全，有補給又方便，魚種多並定時放魚，中魚機會高，釣魚可親近大自然，放鬆身心。無論新手或老手都能輕鬆享受釣魚樂趣。好啦，今日帶大家去一個唔會打龜嘅釣魚點，就係呢個水中天啦。咁我哋喺呢個大埔墟站搭20個 K 去到碼頭之後呢，我哋向呢個皇城嗰邊行落去個碼頭，就坐船去呢個水中天。咁費用呢，就係一個人呢就200蚊，如果兩個人去呢就300蚊。咁釣到嘅魚呢，就分咗邊個類型，係90蚊一斤或者70蚊一斤，咁可以攞走嘅。咁去呢個水中天呢，就可以乜都唔帶嘅，咁佢有魚餌啊、魚絲啊、釣具可以買嘅。咁係有燒烤啊，同埋有啲炒飯麵嘅，咁價錢都合理嘅。由於香港水域的嚴重污染，魚類數量大幅減少，這讓很多新手釣魚者在第一次嘗試釣魚時，往往無法獲得任何魚類。這種情況被稱為打龜。此外，在香港的許多釣點中，缺乏食物和水供應，也沒有洗手間可供使用，而且環境相對危險，這使得女士和小孩不太適合進行釣魚活動。因此，很多人放棄了釣魚，或者從未嘗試過這項活動。然而，水中天休閒釣魚會為你提供了一個輕鬆、放心的釣魚體驗。相比於只在家中玩電腦、看電視或打電子遊戲，參與釣魚活動對身心都有益處。多接觸大自然、陽光和新鮮空氣，對身體有住積極的影響。來到水中天休閒釣魚會，你可以真正享受釣魚活動的樂趣。魚場內不僅魚的種類繁多，而且還有定時放魚，以確保釣魚者有足夠的魚類可以釣到。此外，該處環境安全，並提供必要的補給物資。水中天休閒釣魚會是一個理想的釣魚場所，讓你可以自由自在地享受釣魚的樂趣，無拘無束地盡情玩樂，保證能讓你過足癮。無論你是釣魚的老手還是新手，這裏都能讓你感到愉快且滿足。
感謝觀看，記得訂閱，有新視頻第一時間通知大家。